这是3只不幸的猫咪，天色已经很晚了。2只小奶猫走向人类寻求帮助，而他们的小伙伴却躺在远处一动不动。小姐姐很快明白了2只小家伙的意图，于是马上对3只猫咪展开了营救行动。小姐姐将它们带到了宠物医院，幸运的是，其中2只猫咪非常健康，而他们的小伙伴却并不乐观。医生正在认真地检查着猫咪的状况，为了猫咪的健康，医生可以说是煞费苦心，口服用药加上吊瓶双管齐下，可怜的小家伙陷入了沉睡。与此同时，小姐姐已经给另外2只小家伙准备好了丰盛的大餐，看他们狼吞虎咽的模样，就知道他们很久没吃东西了。果不其然，食物很快见了底。吃饱喝足后，2只小家伙也做了全面的检查，好在它们只是有些脏，猫咪可爱的大眼睛实在太迷人了。当然，必要的防疫措施还是少不了的。忙碌了一晚上，猫咪们终于被带回了家。然而，他们的小伙伴还需要再观察一段时间，直到现在他也没有要苏醒的迹象。医生只能强行将营养液喂到他的嘴里，希望这能给他提供一些能量。第2天，猫咪终于苏醒了。小姐姐轻轻抚摸着它的身体，让它知道它并没有被抛弃。小姐姐给它起名为小勇，希望它坚强勇敢。另外2只小家伙明显要活跃得多，每天不用再为食物而发愁，他们的生活非常惬意。从这天起，小勇和2只小伙伴成为了小姐姐最好的朋友，他们一起玩耍、探索世界，共同度过了快乐的时光。而小姐姐则始终是他们的贴心保护者，给予他们温暖和爱。好了，本期故事结束，喜欢的朋友点个关注吧，下期更精彩。